中国为何要出警太平洋，主动协助他国平息暴乱？说明中国的外交政策做了怎样的改变？澳大利亚为何反应异常？近段时间，所罗门群岛发生一系列暴乱事故，让这个本来默默无闻的小国受到外界关注。而主要的原因就在于，所罗门暴乱是当今世界中西方关系的一个缩影。正是由于其特殊性，根据《环球时报》的报道，近日中国外交部正式宣布，应所罗门群岛政府的要求，紧急向该国提供了一批警用防暴物资，同时还派遣了一支临时警务顾问组，为所罗门群岛警方强化自身能力提供建设性的作用。简单来说，中国将历史上首次出警大洋洲，协助所罗门平息暴乱。同时，所罗门岛上有着大量的华人华侨，也需要中国政府在提供安全，因此中国的举动合情合理。不过呢，中国能做出这样的举动，理由历史性意义。这意味着面对西方在第三国对中国构成威胁的时候，中国将不再被动，而是主动出击。对此，澳大利亚媒体称，雄狮真的咬上来了。那么，所罗门群岛是一个怎么样的国家？中国与其有着怎样的联系？这个国家又为何成为中西博弈的焦点所在？所罗门群岛的陆地面积为2.84万平方公里，首都霍尼亚拉就在瓜达尔卡纳尔岛上，全境有大小岛屿900多个，人口约720万。其西南距澳大利亚1600公里，西距巴布亚新几内亚485公里，是一个名不经传的小国家，可能也都没有存在感。因此，很多人可能对所罗门群岛十分陌生，甚至都没听过这个国家。加上所罗门群岛国内什么都靠进口，什么都缺，以每天必需的食品为例，由于所罗门群岛食品加工生产能力很低，只有除部分鱼罐头、饼干、瓶装水等是国产的，其余全部都是依靠进口，且国内也没有什么耕地。大米作为当地人的日常主食，主要从澳大利亚和中国进口，因此国民经济的发展十分落后。所以对于这样一个小国家，根本就是没有什么影响力的。但是所罗门群岛在历史上却有重要的地位。熟悉二战史的人应该都知道，在所罗门群岛发生的著名战役瓜达尔卡纳尔岛战役，就是在这场战役里，美军战胜日军，最终夺得整个南太平洋地区的制海权，也为后面二战胜利打下坚实的基础。那就是这样的一个小国家与中国有怎样的联系呢？原来此前所罗门群岛和台湾建立了外交关系，这是因为此前台湾所采取的外交政策是用经济支援的方式，就是通过对外交国提供大量的资金支持，以此来拉拢国家与其建交。此前所罗门群岛就是被台湾以这样的方式与其建交的。但是近年来，随着中国经济的发展和国际地位的提高，随着领导人的更替，在索加瓦雷执政以后，使得之前的一些亲台分子都下台了，然后在2019年宣布与台湾断交，并与中国建立外交关系。且所罗门群岛政府承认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所罗门群岛政府即日断交同台湾的所谓外交关系，并承诺不再同台湾发生任何官方关系，不进行任何官方来往。从这里也可以看出所罗门群岛对中国的绝对互信，而且是愿意与中国建立外交关系，这也将促进中国与所罗门的发展。但是对于中国与所罗门群岛的建交，就引起了美国和澳大利亚的注意，并且也使得美国和澳大利亚感到十分气愤。因此，所罗门群岛与中国建交，显然是他们不愿意看到的局面。在过去，所罗门的经济与外交深受澳大利亚影响，成为西方在国际舞台上对付中国的棋子。然而现如今，所罗门政府不愿充当棋子，执意抛弃台当局与中国建交。此前，美国和澳大利亚就想通过一切手段办法来阻止中国与所罗门群岛建交，包括利用媒体渲染中国债务陷阱以及军事威胁，总之就是老一套的说辞。但是结果肯定是无效的，因为这是南太平洋国家人民自主做出的选择，与中国建交合作本来就是一件对其发展十分有利的事情。而且这些年来，已经先后有多个国家与台当局断交，他们断交后的发展成果本身就具有很强的示范效应，因此所罗门群岛做出这样的选择也是正确的选择。然而，对于这次所罗门群岛的内乱事件，使得人们有更多的联想空间。此次发生暴乱的马来塔省
在2019年，该国政府宣布与台当局断交，并与中国建交以后，就一直和中央政府有严重的矛盾。该省一直拒不承认与中国的建交关系，还一直与台湾当局保持着密切联系。马来他省省长苏伊达尼还在今年上半年未经该国政府批准前往台湾，加上此前台湾当局一直给予该省以经济支持，还专门单独为这个省送来了防疫物资。所罗门群岛此次骚乱也主要是由该省发动，并且还要求现任总理辞职。骚乱的民众还进入首都以后，对当地的唐人街店铺进行了大规模的劫掠。从这里看出了这次骚乱的针对性十足，完全是针对政府和华人来的。这也有理由相信，此前美国和澳大利亚极力反对中国和所罗门群岛建交，而在中国与所罗门建交后的短短2年时间里，就发生了如此大的暴乱，这肯定是由外来因素的支持和推动，并给他们一定的许诺，这才使得那些反对中国的那些分子发起这样的暴乱，以此给政府压力，也想给中国以震慑。而且这些对马拉台省有施加影响力的国家，也就是那些不愿和中国联系的国家，他们在阻碍所罗门群岛建立外交关系以及遵守国际法和联合国决议。这是所罗门群岛总理索加瓦雷在接受媒体采访时所说的一段话。这也指出了此次爆发大规模骚乱的主要原因，就是在本国内外部势力的勾连下，一些民众受到了欺骗和蛊惑所导致的结果。值得注意的是，暴乱发生以后，莫里森打着维稳的旗号，第一时间下令要出兵所罗门。然而，所罗门政府却第一时间寻求了中国的帮助。事实也证明，中国是完全靠得住的。在接到请援以后，中方立即派遣警察前往平乱，还援助了不少警用物资。这也使得所罗门总理以及所有华人华侨能够松一口气。因为中国警察在国际上威名赫赫，此次不远万里奔赴所罗门群岛，决定维护中国与所罗门群岛的关系和在所罗门群岛中国公民的正当权益。这一次，中国不再沉默，反而是绝对主动出击，给那些一直在扰乱中国发展和中国外交关系的国家予以巨大震慑作用。在暴乱发生的第一时间，中国外交部部长王毅同所罗门群岛外长马内莱进行了电话会晤。王毅明确表示，中方对一切暴力行径表示强烈谴责，并坚定支持所政府为维护本国稳定局势所做出的努力。中方将采取一系列措施，支持和帮助所罗门群岛恢复秩序、重建以及实现稳定发展。所以，中国将对一切挑衅的国家不再忍气吞声，反而是以强势回击，并且中国也学会了主动出击，以自己的能力切实维护外交邦国的合法权益，也为世界的和平稳定发展贡献自己的力量。